中国的对外关系正在发生翻天覆地的变化，而且方向令人担忧。先说说最扎心的外资数据。11月的银行代客证券账户涉外收付款创下了457亿美元的历史性逆差。什么意思呢？就是说钱跑得比进来的还快，而且跑得比以往任何时候都快。10月和11月这2个月，资金外流高达5000亿，几乎占到了上半年外资总额的1/5。别以为这只是短期现象。如果看长期投资的数据，更是惨不忍睹，直接投资账户已经连续29个月处于逆差状态。去年外商投资就已经创下近10年来的首跌，比前一年少了8%。今年前9个月，直接投资更是暴跌了130亿美元。这哪里是稳外资，简直是外资稳步往外跑啊！最让人揪心的是，那些曾经深耕中国市场的外企巨头们。在中国耕耘了40年的 IBM， 居然在今年8月用短短3分钟就裁掉了1000多名中国员工。要知道，这可是连华为都要尊称一声老师的企业啊！但 IBM 只是个开始，戴尔、惠普、英伟达、谷歌、苹果这些科技巨头纷纷打包跑路。2023年，戴尔宣布要彻底告别中国产业链，亚马逊的 Kindle 业务关停，全球最大的 AI 芯片公司英伟达撤退。2024年初，惠普上海公司直接注销。这些可都是曾经把中国当成第二故乡的企业啊！有意思的是，政府还在死命维持稳外资的表象。最近取消了20多个国家的签证要求，制造业负面清单清零，甚至把中药配方这种机密领域都开放了。但这种单边开放真的有用吗？倒是中东的土豪们来了。数据显示，2023年6月到2024年6月，中东主权基金在中国投资了70亿美元，是前一年的5倍。但是这些投资真的靠谱吗？大家可别忘了，这些土豪可是出了名的打完就跑。说到这，我不禁想起改革开放这40年，外资企业曾经以不到3%的企业数量，创造了惊人的成绩，提供了1/10的城镇就业，贡献了1/5的税收，1/4的工业总产值，还有将近1半的进出口总额。现在呢，这些数字都在加速下滑。最讽刺的是什么？那些还在喊中国机遇论的人，怕是连自己都不信了。等他们醒悟过来的时候，可能连汇款的窗口都找不到了。要我说啊，这些数据背后反映的可不仅仅是经济问题，而是一个国家在全球产业链中地位的全面动摇。等到明年特朗普真的王者归来，这些数据怕是还得创造新的历史记录。说完了资金出逃，咱们再来看看贸易关系这个老大难问题。别看官方天天在呐喊贸易强国，数据可不是这么说的。先说说最让人揪心的数据，2023年我国对美国出口同比大跌超过13%。这还不是最惨的，电子产品出口暴跌超过30%。这意味着什么？就是说，中国引以为傲的世界工厂地位正在被瓦解。特朗普当年的关税大棒，看来是真打疼了。有意思的是，政府想出了个曲线救国的妙招，转移到东南亚和墨西哥，再从那边出口到美国。但是这招真的管用吗？来看看数据就知道了。2023年，中国在东南亚的转口贸易成本上涨了40%，就这还得提心吊胆，防着美国查中国洗产地。这叫什么？这叫肉包子打狗，赔了夫人又折兵。更有趣的是，政府最近在拉美开了个叫前海的港口，还派高官去剪彩。这事搞得多隆重啊！但是大家想过没有，为啥要大老远跑到南美洲建港口？还不是被美国给逼的。美国在太平洋封锁中国，中国就只能绕到南美，这不是典型的围墙外面修梯子吗？说到新朋友，最近中国在沙特
发了20亿美元债券，这是看着风光，说是获得20倍超额认购。但仔细一琢磨，这不就是找不到钱用了，连石油土豪那都得低头借钱。再来看看中国的老朋友们，日本对华贸易额连续18个月下跌，韩国对华出口更是惨不忍睹，连续16个月负增长。这些曾经形影不离的贸易伙伴，现在都在加速去中国化，取而代之的是什么？是非洲、中亚这些经济实力相对薄弱的穷兄弟。比如说俄罗斯，自从被西方制裁后，跟中国贸易额倒是涨了不少。但是大家想想，这能叫正常贸易吗？这分明就是两个被孤立者抱团取暖。更别提这些贸易还得用人民币结算，连美元都用不了，这不是变相承认了中国在国际贸易中的尴尬地位吗？还有人说，中国在“一带一路”上收获了不少新朋友。是啊，中国确实撒出去了不少钱，但收获了什么呢？据世界银行统计，“一带一路”沿线国家的不良贷款率高达 35%， 这些钱踏实打了水漂了。最近这2年，中国海关的数据显示，中国对“一带一路”国家的贸易额增长率从2021年的 23.6%跌到2022年的 19.4%， 2023年更是只剩下个位数。这不就说明，连那些收了中国钱的朋友，现在也开始离中国远远的了吗？我发现一个有趣的现象，现在进口博览会、广交会这些展会上来参展的越来越多是非洲小国、中亚小国的企业，那些发达国家的大企业却越来越少见了。这让我想起一句老话，物以类聚，人以群分。看看都有谁跟中国做朋友，不就知道中国现在是什么处境了吗？所以啊，大家就别再沉浸在什么大国贸易的美梦中了，清醒一点看数据，中国的贸易伙伴正在从富朋友变成穷兄弟，从创新者变成跟随者。这趋势要是再继续下去，怕是连现在这些穷兄弟都留不住了。说完了钱和贸易的大溃败，最后来看看最扎心的数据：留学生。要知道，一个国家的吸引力最直观的体现就是看有多少外国年轻人愿意来这里学习。先看个触目惊心的数据，现在在中国大学读书的美国学生只剩下700人，这是个什么概念？12年前可是有25000人啊，跌去了 97%。日本留学生的数据更是惨不忍睹。2013年有 1.5 万日本学生来华留学，到2023年只剩703人，连人家日本海外留学生总数的1%都不到。这得是有多不看好中国，才会出现这种断崖式下跌。韩国朋友们的态度更直接，6年时间，韩国来华留学生暴跌 80%， 从8万人跌到 1.6 万人。这些数字在告诉我们什么？人家用脚投票啊！有趣的是，中国的高校好像并不缺生源。为什么？因为现在来了一大批新朋友，非洲兄弟和俄罗斯同学。2003年时，非洲来华留学生才1739人，到2018年暴增到 8.2 万人，增长了45倍。听起来很厉害是吧？但是大家想过没有，这些留学生来中国的目的是什么？据调查，90%以上的非洲留学生都是冲着奖学金来的。我算了一笔账，一个非洲留学生1年的奖学金加生活补贴，平均要10万人民币。8.2 万名非洲留学生1年就要花掉82亿。就这还在沾沾自喜，说成了非洲留学生第2大目的地，仅次于法国。同样的情况也发生在俄罗斯留学生身上，越来越多的俄罗斯学生选择来中国留学。但是凭什么？还不是因为人家被西方制裁，去不了欧美了，才退而求其次来中国。更讽刺的是，中国自己的留学生数据，近30万中国学生正在美国学习。这意味着什么？
意味着中国学生去美国的数量是美国学生来中国的428倍。这就好比一个酒吧，自己的客人都跑去别人家喝酒了，自己却在那高兴着说没事，还有一群没钱的朋友来蹭酒喝呢。看看这些触目惊心的数据吧。欧美发达国家留学生暴跌97%，日韩留学生锐减80%，近30万中国精英涌向美国，82亿人民币养着非洲留学生。俄罗斯避难是留学潮，这就是中国教育的国际化现状。发达国家的学生不来了，优秀的中国学生在跑，剩下的都是些靠补贴过活的穷留学生。更让人担心的是背后的连锁反应。这些数据说明什么？说明在国际精英眼中，中国的教育正在失去吸引力。所以，当我们看到官方还在那里自豪地说留学生数量创新高的时候，不妨问问，到底是什么样的留学生在创新高？是真的来学习的，还是来镀金的？是带着真才实学来的，还是冲着奖学金来的？有人说我太悲观，但数据不会撒谎，趋势也骗不了人。现在的问题不是要不要承认问题，而是如何应对这场前所未有的人才溃败。否则，等到精英都走光了，人才都流失了，就真的只能抱着国进民退的牌位哭了。正如那句话所说，最可怕的不是我们正在经历寒冬，而是我们还在自欺欺人的以为这只是短暂的倒春寒。面对这些赤裸裸的数据，中国人还要自欺欺人到什么时候？但愿这些数据能惊醒那些还在做春秋大梦的人吧。毕竟现实就摆在那里，中国正在经历一场前所未有的全方位撤退，不管是钱、是贸易还是人才，都在加速逃离。这种状况恐怕就是新时代的100年未有之大变局吧。